点进视频的老铁们，大家好啊！上海轻汽生产的这个电动三轮车，在国家工信部有备案，可以挂正式的牌照啊。整个车壳呢都是一体冲压高温烤漆汽车的工艺，电机呢有1500瓦的，有3000瓦的两种款式啊。最高时速呢可以跑50多迈。LED 的大灯，网格式的一个前脸设计，单个的雨刷器啊。这款电动车呢6门3座经典的代步车，145真空轮胎，3轮都是碟刹的啊。手把式的一个操纵，可以看一下内饰，豪华啊！什么刹车、油门、喇叭、转向，不会开车的呢，上车就会开，跟咱们那个2轮电动车是一样的，更平稳了，老铁们。原厂的中控锁，一把机械钥匙，一把中控锁钥匙，下边带有高低速爬坡档，高档皮革的座椅啊，主副驾驶呢都有安全带还，上方呢还有天窗，还有电风扇，遮阳板、后视镜也都有啊，倒车影像、语音互联、倒车雷达，这款车都配备。电动车窗看一下啊，都是电动车窗。后排空间呢还可以坐2个成年人，后排可以坐2个成年人，坐孩子的话可以坐仨。充电口的在这个右后方，这里就是一个充电口，插上充电器就可以充啊。一个对开式的后背门啊，高位刹车灯 ，LED 的倒车灯。有喜欢的老铁呢，可以评论区留言。想了解更多问题呢，可以私信主播。感谢各位老铁的支持。